敦煌古往出神将，敢得诸藩摇青仰。孝节望龙庭，灵台早有名。只恨隔帆布，勤恳难申土。早晚灭狼藩，一起拜圣颜。你可听闻过大唐归义军的故事？最早的归义军的记载，《史记·会景监侯者年表》，外国归义丰者90有余。《汉书·匈奴传》，因单于归义，怀款诚之心，欲离其庭，陈建于前。而再以归义军的名义登上历史舞台的，则是著名的大唐张议潮统领的归义军。我们的故事就此展开。公元755年，唐朝爆发安史之乱后，西北诸军被陆续东调镇压叛军，这给吐蕃带来了机会。于是吐蕃先在天宝15年入唐，想要帮助唐廷平叛，被拒绝后，便开始明目张胆地蚕食唐廷的西北领土。756年，攻占军事重镇石宝城。757年，攻占西平郡，今青海乐都。758年，攻占河源军驻地。760年，攻占神策军驻地。唐廷根本无暇西顾。763年，吐蕃集结了20万军队，并联合党项吐谷浑对长安发起了进攻，唐代宗只得出逃。随后开始了对长安整整15天的劫掠。随着一个一个军保重镇沦陷，整个中原腹地陷入了混乱，大唐的衰败也就此开始。黑云压城城欲摧，甲光向日金鳞开。公元849年，大唐大中3年，炎日下望远处，尘烟滚滚遮月日，铁甲与兵刃十分耀眼。看装具打扮，似乎是汉人军队，可为何在唐沦陷腹地出现呢？天兵，伴随着乱世中，总有一支力挽狂澜的力量。沙州汉人在汉人名将张议潮的带领下发动起义，随着瓜、沙、肃、甘诸州的收复及归义军的建立，敌军败退，集中于凉州、河西重镇。为了有效地控制河龙地区，汉兵数千人开始东征。经过3年的血战，在唐懿宗咸通2年克复凉州，并表奏朝廷，至此陷没100余年之久的河湟故地已全部收复。史书记载，朝朝秣马，日日练兵，以备匈奴，不曾散暇。归义军将12州地图、户籍奉献给唐廷。实现60余年的河西走廊，从此一朝得复。唐宣宗在沙州置归义军，以张议潮为归义军节度使、11州观察使。从此，归义军登上历史舞台。当时，西进伊吾，东接灵武，得地4000余里，户口100万之家，全是归义军的势力范围，也是归义军最鼎盛的时代。
而且加以大力经营，推动汉族先进文化在当地的传播，民族融合，促进当地社会的发展，同时使河西走廊畅通无阻。这对于加强西北与中原地区的联系和中外经济文化交流起了积极作用。青山处处埋忠骨，何须马革裹尸还。安史之乱导致唐朝实力锐减，觊觎已久的敌人趁机出兵攻陷唐土，各地军阵联系被切断，随着步步蚕食，逐渐成为了一座孤岛，导致唐朝皇帝不知道此地是否被敌军攻陷，边军士卒也不知道中原唐朝是否还存在，连唐朝年号已经更换了，他们都不知道。内忧外患下，边防虚弱，外敌逐步蚕食了包括沙州在内的河西诸州。从乾元元年至大历11年，阔州、凉州、兰州、瓜州等地相继陷落。建中2年，坚守多年的沙州也失陷，陷落后的河西人民惨遭敌军的剥削，顶撞者沦为奴婢，种田放牧，年老体弱者遭到杀害，有的被断手凿墓，然后被抛弃，人民日夜思归唐朝。远在边塞已经须发皆白的将士，战至最后一兵一卒，全军覆没。孤悬无援的老唐军，在没有援兵的情况下，一共坚守了数十年。年轻的士兵变成满头白发的老兵，他们至死也没能回到长安。也许你会疑惑，老兵呢？你可以理解为，它只是一个剧本开头的引子，也只是一个特殊道具，带入后面归义军们出现。当然，你也可以理解为，我们在地下运兵道测试看到泽袍的骸骨时，就是那个老兵。他废弃古堡旁的家有生活痕迹，每一个碗筷或被褥都是证明他是一个活生生存在的人。数十年的边塞，一个人默默地守护着，他坚持着这份信仰。唐魂故土，归去来兮。